香港国安法和完善选举制度，弥补了香港维护国家安全和政权安全的重大漏洞。但是，外部势力不会放手插手香港事务，我们将扛起守土责任，筑牢安全防线，坚决反对外部势力干预香港事务，坚决捍卫一国两制原则底线，坚决维护国家主权、安全与发展利益。